你真的需要一本电子书阅读器吗？我一开始也是觉得没必要，毕竟手机随手一掏就能看书、刷小说，特别适合碎片化阅读。但后来发现，正因为手机太方便了，总是被各种消息打扰不说，不断刷新的屏幕看久了还特别累。如果你也有类似的想法，曾经在某个深夜动过买阅读器的念头，但又担心和自己平时用的读书平台不兼容，买回来直接吃灰，这时候不妨看看开放系统的电子阅读器。首先，墨水屏静止时不刷新，看起来就像在翻一本真正的书，比手机更护眼。其次，相比封闭系统，开放系统还能安装你常用的阅读平台，体验和手机几乎一样。这期视频我们就来聊聊开放系统的掌阅欧森氏 Turbo， 重点说说大家关心的屏幕表现，以及在各类读书、漫画、小说平台上的实际体验。老规矩，本期出现的所有资源，包括应用市场、漫画的 APK、传输的 App、字体等，我都打包放到了评论区，方便你自取。当然，你能给个一键3连，那就最好了。话不多说，让我们 Let Go。欧森氏 Turbo 出厂就预装了一些常用的 App， 还自带应用市场，这里基本能找到你想用的阅读软件，甚至可以在上面看小红书。如果小红书也算阅读软件的话，实在没有找到，你也可以拷贝需要的 APK 文件或者其他应用市场的安装包来安装。如果你嫌插线太麻烦，也可以把 APK 文件丢到百度网盘，用机器自带的百度网盘 App 在线安装。系统支持多种方式传输，数据线拷贝、微信直传、挨码导入、百度网盘、换机助手等。我自己常用的是局域网 WiFi 导入，不需要数据线。打开功能后，在电脑浏览器输入对应的网址，直接拖动文件到浏览器里就上传成功了。欧森氏 Turbo 的阅读界面设置项非常丰富，你可以对所有书籍统一设置，也能针对排版比较奇怪的书籍单独调整。系统自带了非常多的字体，包括我自己之前就常用的侠物文楷，而且它还能单独设置英文字体。经常看双语书籍的小伙伴一定知道，有时候一些中文字体并不适合在英文里阅读，这里给产品经理点个赞。除了设置项非常丰富外，系统在任何界面上都可以触发操作手势，左上角下滑开关背景灯，右上角下滑打开控制中心，常用的操作都在这里。系统支持30级亮度加30级色温控制，还预设了多种主题和场景模式，可以直接切换。像浅色、深色主题大家都很熟悉了，夜蓝主题比较特殊，在普通页面是浅色，在阅读界面为深色。好处是在夜晚，深色主题看书更护眼，打开设置的时候为浅色，不会黑漆漆的一片，更容易找到设置项。欧森氏 Turbo 在深色主题下对比度非常高，再加上 iClean 瞬清技术，页面静止时无需全局刷新，就能自动消除文字残影。我现在关闭全局刷新，看看实际效果。页面上几乎没有文字的残影，不知道这样效果你能打几分？在阅读界面不仅能做笔记、搜索、翻译、查词，甚至还能发音，非常有学习机的味道。如果你爱看非虚构类书籍，我会推荐你试试这2个功能。第一个是笔记成书，可以把你所有的划线和笔记单独生成一本书，相当于自己出版了一本读者摘要，所有精华都在里面了。第二个是掌阅书城的全知之眼功能，长按关键词后，它会列出更多和这个关键词相关的书籍，相当于一个维基百科，能直接延展你的知识链条。系统左下角上滑可以进入最近任务，在这里你最多可以打开6个应用程序。底部中间上滑返回主页，右下角上滑是进入显示配置，可以调整各种界面设置。这套操作逻辑其实和很多安卓手机的手势蛮像的，很快就能习惯。说完了基本操作和显示效果，接下来聊聊第三方 App 的表现。拿掌阅的微信读书来说，它专门为墨水屏做了优化，支持单独设置刷新频率、刷新模式等显示配置。这里我们关闭全局刷新，看看实际效果。翻页基本感觉不到卡顿，残影控制的也很好。在阅读界面，你可以看到这本书的热门划线和想法，也可以做笔记和发表这一刻的想法。整体体验上和手机几乎没啥区别，你甚至可以把它直接固定到主页的导航栏，就不用在应用菜单里层层查找了。再来看看晋江小说。整体显示效果和翻页速度都挺不错的，
就是 App 自带的字体有点少，需要你手动导入。如果你有什么好看的字体，也欢迎在评论区里推荐。App 支持系统级的深色主题，但因为是第三方 App， 夜蓝主题就没法用上了，这点稍微有点遗憾。番茄小说的话 ，App 打开速度稍微慢一点，不过还能接受。在阅读界面也能查看热评，显示效果和翻页速度都还不错，总体体验也还蛮顺滑的。欧森4 Turbo 自带64GB 存储，尤其对喜欢看漫画的朋友特别友好。再加上 E-Link 官方授权的 Rigo 图像刷新技术，以及支持256灰阶，让图像从纯黑到纯白的过渡更加细腻。这些都是字面的参数，我们还是看看实际表现。不管是本地漫画还是第三方漫画 App， 显示效果都很自然，基本看不到残影。不过嘛，7英寸的屏幕用来看漫画，文字部分还是稍微显得有点挤，这点就看你自己能不能接受了。欧森4 Turbo 还针对那些不太适合小屏幕阅读的 PDF 文件提供了 OCR 识别功能。通过识别后，系统会重新排版，这样你就可以像普通的 EPUB 文件一样，自由设置字体和字号，阅读起来更轻松。如果你懒得折腾上面这些，掌阅自带的书城资源已经很丰富了，涵盖了书籍、小说、漫画等内容，就看你是想省心还是想省钱了。如果你关注电子书设备，应该对欧森4 Turbo 整体的 ID 设计风格并不陌生。这种类似书卷的设计，兼具了实用性和手感。整机重量只有180克左右，拿在手里很轻巧。正面采用非对称设计，握持侧边框加框，还配备了2个实体翻页键。我看评论有人说翻页键手感比较松，我手上这台没有出现这种情况，按键的回弹反馈都很清脆。这样的设计让重心集中在握持侧，搭配四周圆角设计，握着的时候底部顶着手心里，完全不会硌手。大拇指也刚好放在翻页键上，机身还支持重力感应，能自动适配左右手握持，随手切换也很方便。欧森4 Turbo 配备了一块7英寸的卡塔1200全贴合墨水屏。300 ppi 的分辨率，同时在光线照射下还有一定的抗眩光能力。额外说一句，墨水屏市场目前是一个高度集中的行业，市面上90%的墨水屏都来自同一家供应商，这也是为什么墨水屏价格一直居高不下、更新慢的原因。真的希望未来能有新的硬件厂商进场，好好的卷一卷。机身顶部有 Type-C 接口和电源开关，底部则是扬声器，接口布局非常合理。背面是梯形设计，材质比较耐指纹，不容易留下痕迹。不过如果你容易出手汗，还是稍微注意一下。最薄的地方只有4毫米，最厚的地方和 iPhone 16 Pro 差不多。欧森4 Turbo 在 WiFi 和蓝牙开启的情况下，屏幕亮度调到10。读本地书籍半小时耗电2%，待机12小时耗电3%。按照我自己的习惯，每天看书30分钟，基本半个月才需要充一次电，续航表现中规中矩。如果你只看本地书，又特别在意续航，可以考虑封闭式系统的电子书，比如欧森4的长续航版，这方面会比开放系统更有优势。回到最开始的那个问题，你真的需要一本电子书吗？我认为电子书沉浸式阅读和手机是互补关系，而不是替代关系。比如碎片时间用手机看一点，回到家放下手机，拿起电子书，给自己一种专注的阅读仪式感。如果实在用不上，我也帮你想好了，打开设置、显示、屏保，挑个好看的放在桌面上，比盖泡面强一点。OK， 以上就是今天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如果觉得对你有帮助，记得点赞、分享并订阅。我是 Barry， 让我们下个视频见。